家好，我是每周都会和你去探索香港的 Andy。那我今天要和你们去探索的是金钟。金钟，香港最核心的地段，但它的英文名字却和金钟无关，是叫 Admiralty 海军总部。原因在于1878年这里本是英国的海军总部，而总部的船务处便挂着一个每天午饭和下班的时候都会敲响的报时金钟。当时那个只有极少数华人会英文的时代，更多的华人都称呼海军总部为金钟。今天的路线我们会先从金钟的海边开始，接着一路逛到半山，那就期待一下今天都会去哪些有意思的地方吧。好，那我现在的位置呢是在金钟的海边。那我今天要和你们去探索的第一站呢是非常高贵的公园，就是天马公园。那这个公园它的高贵之处呢就在于它是连接着香港总部还有立法会。那我带你们去附近逛一逛吧。Let's go。天马这个名字源于一艘英国军舰天马舰，在当时这里还是海军基地的年代，这艘军舰便是常驻在此的主力舰。而处于天马公园的立法会，就是你在电视上看到各区的议员轮流发表意见的地方。可以说，香港大大小小的法律或者是建设香港的意见，都是在这里决定的。而政府总部，顾名思义，就是香港的官员们工作的地方。另外一提，最近有一部很火的电影《寒战》，就是在这里取景的。OK， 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已经逛完了公园了。那如果是立法会还有香港总部的话，肯定是不能随随便便进去的。那即使可以进去的话，也不可以在里面拍照了。那所以呢，那些就不逛了。那我们接着要去的下一站呢，就是连接着公园的金钟廊。那我们 Let's go。好，那我们到啦，就是这里金钟廊。香港的第一座天桥商场，那我带你们看一看这附近连接的东西吧。Let's go。金钟廊建于1980年，与港铁的金钟站同时落成，是香港首个人行天桥商场。而作为天桥，它连接的两边就不得了了，左边便是我刚来的海富中心和天马公园，而右边就是太古广场以及香港高等法院。香港高等法院，我相信不用我多说，大家都知道那是什么地方。但我觉得必须提一下的是，高等法院外面的招牌确实是出现在非常多的影视剧中，但大厦的内部以及法庭都是不允许拍摄的，所以电影和电视剧所用的场景都是以退休的法庭，比如前北九龙裁判法院、前汾宁裁判法院，或者是他们自己搭建的场景，所以千万不要冲到大厦的内部盲目打卡。另外一个就是太古广场，它的前身是裕多利军营，又称金钟兵房。在二战时期日军空袭香港的时候，这里死伤无数。也正是如此，这里便衍生出了许多的都市传说，但我在这里就不展开细说了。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去查阅早期的太古广场。另外，太古广场地面的后巷就是拍摄《志明与春娇》的取景地。OK， 那我们现在呢就已经逛完了金钟廊、太古广场，还有香港高等法院。那接着下一站呢，我要带你们去一个我觉得还蛮有艺术感的小众打卡地方。Let's go。
那下一站不说的话呢，可能会比较绕，就是到2楼的地方。然后呢，这个楼梯直直的往上。好，接着呢还是一样，就出了太古城，还是继续往上。然后呢，你就会看到香港公园的入口，并不是香港公园啊，而是香港公园的左手边那边。然后经过英国领事馆之后，还是一样继续往前走。好，那我们走到啦，就是这一个亚洲协会香港中心。那它的前身呢是英国军火库，那现在是被改造成一个蛮有艺术气息的地方。那我带你们进去看看吧 ，Let's go。亚洲协会香港中心，它的前身就是益多利军营的军火库，它的上层是由军火库 A、军火库 B 以及实验室组合而成，是香港的1级历史建筑物群。而它的下层居居座，也就是前哨站，则是香港的2级历史建筑物。在当时建筑师修复这里的过程中，发现了濒危的果蝠在此栖息，为了不打扰它们，便把空中的走道设计成绕道形式的建筑。而这个绕道的几何建筑，我觉得这是蛮适合的小众打卡点。OK， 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已经逛完这里了，然后接下来呢我就带你们回去刚才的香港公园。但是这里呢我有一个要提一下，就是这里距离我之前湾仔那一篇介绍的新区社区呢，那里是超近的。那如果说不想去香港公园，想去喝杯咖啡的话，我觉得那边也是蛮不错的选择。那我们接着出发下一站 ，Let's go。好，那我们到啦，就是这里香港最核心地段的公园——香港公园。那我带你们进去看一下吧 ，Let's go。香港公园在1840年的时候，与太古广场一样，是益多利军营的一部分。直到后来1979年军营土地交还给香港政府后，政府便和赛马会合作，斥巨资4亿的港币，将这里改造成公园。在1991年5月的时候正式启用。而改建后的公园也保留了很多当时的历史建筑物，比如当时的司令官邸旗杆屋，也就是现在的茶具文物馆，以及副司令官邸罗联信楼，也就是现在红棉路婚姻登记处，还有卡树楼、华福楼。那现在呢就已经逛完了香港公园。那金钟呢到这里其实已经算是到头了，金钟的范围就只有这么点。但是呢这里附近有一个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然后值得推荐的地方。那这里走过去呢大概也就是7分钟、8分钟左右。那所以我就顺带一起去吧。那我们 Let's go。
看到这一个牌子之后呢，这里进去就是啦。好，那我们走到啦，就是这一个圣约翰教堂，香港历史最悠久的教堂。那我带你们在这附近看一看吧 ，Let's go。圣约翰主教座堂在1849年建成，是香港现存历史最悠久，同时也是在香港极其罕见的哥德式建筑物，并且这个建筑物现已被列为香港法定古迹，是受保护的历史文物。同时，它也是别具特色的小众游客景点。另外，这个教堂还是香港唯一一个以永久业权形式持有的土地，意思就是这一个教堂无论何时，它都不需要为它的地契而所烦恼。好，感谢你的收看，你的支持是我创作的最大动力，请帮我点个赞和关注，谢谢。那我是每周都会和你去探索香港的 Andy，我们下周见，拜拜。